二败，高堂不在，跳过下一步。三败，夫妻对拜。 笑什么？我笑你，怎么还懂这些啊？我虽然从小在日本长大，但是老祖宗的规矩不能忘。说的你好像很有经验似的。没吃过猪肉，还没看过猪跑吗？而且我还知道下一步是里程报新娘子。回洞房。你现在是我老婆，你叫什么也没有用。走。 过些天，我就去找个工作，再托白政委把和平接过来，让他跟我们一起住，这就算一家团聚了。这么多年没见到他，估计他现在啊跟我一样高了。俊浩。 谢谢你，谢我做什么？我曾经最大的愿望，就是过这样平凡又单薄的日子。谢谢你爱我，谢谢你让我重新有了爱的能力。我们一起经历了那么多事。 现在终于能在一起了，所以今后不管发生任何事，我会用一生陪着你，守护你，爱你。雨竹，你看我们结个婚，我连个像样的定情物都没有给你。 也没有给你办隆重的婚礼，就算亲朋好友的祝福都没有，会不会怪我？这个。 这个就是我们的定情物，这把铜锁给你，钥匙留在我这儿，只有我们在一起，才能打开这把锁。一半为地老天荒，一半为刻骨铭心。 俊浩，我这一辈子。